新疆吐鲁番，这里是中国最热的地区。在荒漠的边缘，一座毁灭的王城，诉说着遥远的过往。学者们认为，这座城市的历史可能超过1600年之久。然而，这座曾经是精神和贸易中心的王城，在历经数世纪之后，却突然神秘地消失。这座伟大的城市为何失落？是洪水的肆虐，还是毁于战火？为什么这座古城被废弃数百年？集体埋藏着几百具婴儿尸骸的墓地，又诉说着怎样的秘密呢？这座庞大的废墟，曾是西域居士国的王城遗址交河。如果不亲自站在这里，人们难以想象它的模样。这座遗留在土台上的独特废墟，是西域36国中唯一保存较为完整的遗址。即使在今天，这座城市的规模也令人称奇。交河就是现在目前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一个松土城市，它整个上面台地上面有35万平方米，光它这个建筑物现在有建筑物就是22万多平方米，这个楼兰古城才多大？楼兰古城才10万平方米。2004年，孙满利初次来到交河城，他就被这片神秘的土地所吸引。5年来，他不仅参与了敦煌研究院对交河的保护工程，还对交河城的历史做了详细的了解，试图解开笼罩在王城之上的种种疑问。在交河城的东边，有一个古老的村庄，这里出产闻名世界的吐鲁番葡萄。这里的人在农闲时也会说起关于交河城的悠远传说。根据他们的说法，在兴盛时期，交河曾是居士国的王城所在地，它是雄霸一方的商业、宗教及政治中心，是黄金、丝绸、羊毛及香料贸易商队的必经之地。这里也是艺术的中心，吸引着无数艺匠和学者。然而，在兴盛了数个世纪后，交河城却突然毁灭，只留下一座难解的废墟，供人凭吊那消失的古文明。孙满利相信，在古城之中隐藏着历史真相的密码，凭借废墟中的线索，可以解开令人费解的谜团。这座古城是谁建立的？又是什么原因造成它由盛而衰？20世纪初，一些外国探险家纷纷踏上这片土地，斯文赫定、斯坦因、伯希和、大谷光瑞等人，他们把自己的名字留在了交河的伤痕里，却掠夺性地挖掘并带走了这里本来不多的文物。几十年后，对于孙满利等中国学者来说，交河城除了一片废墟，几乎什么都没有留下。当地人传说中的繁荣景象也难以考证，交河城在人们的茫然之中显得更加神秘。直到20世纪末的一天，一个考古发现打破了令人困惑的历史迷局。
公元1994年，考古人员在交河城附近发现了一个古人的墓地，墓内残存有古人的遗骸。经过进一步挖掘，发现这是一座祖墓葬，包括主墓、驯马坑以及陪葬墓。起初只出土了几件陶器，说明这个墓地已经让盗墓者劫掠多次。而考古人员并没有放弃，在进一步的挖掘中，仍然找到了一些精美的黄金饰件。从墓室的规模和随葬器物可以看出，这个墓地的主人不仅富有，而且有比较高的社会地位，因此专家们推断这个墓地为贵族墓地，而且根据墓葬的年代推断，他们就是古代的居士人。考古人员根据出土的尸骸和物品，并运用现代医学和绘画手段，对居士时代的古人形象进行了复原。借此，我们可以了解1000年前古人的风采。这次考古之后，研究人员又相继挖掘了一些交河附近的墓地，发现了一些珍贵的文物。这说明当地的民间传说是真实可信的，并且专家们通过史料和出土文物认定，这座城市曾经存在过1600多年。然而，这样的信息却并没有让孙满利的研究明朗起来，反而更让他感到困惑。这样一个存在过1000多年并一度繁荣的王城，为何被世人彻底遗弃呢？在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导致了交河城的毁灭？这与它的地理位置可能有着密切的关系。它正好在这个火焰山跟这个盐山这个豁口呢，就是过去的话，它是从这个就是咱从蒙古高原下来这个游牧民族，他通过这个豁口进这个就是咱们现在这个南京地区，啊，那么咱这个中原的人要到这个南京地区也得经过这，所以那个位置相当的重要。对照唐代的古地图就可以发现，交河城正处于丝绸之路北道的核心位置，因此地理位置决定交河城必然是丝绸之路上的重要枢纽。那时在交河城的居民家中所用的物品来自欧亚各地，汇集了东西方能工巧匠的智慧。城中的居民不仅有西域人，还有中亚人和很多来自东方的中原人。然而，在吐鲁番博物馆中陈列着许多在当地出土的文物，但却找不到当时汉地最为常见的瓷器。这一时期的瓷器却大量出现在欧洲。如果商人们不走丝绸之路，他们又是如何把瓷器运到欧洲去的呢？这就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这些东西，如果你走陆路运输呢，它的这个成本是非常大的，甚至可能就是说100件瓷器最后能1件能运过去就不错了。为什么呢？就这种东西如果靠骆驼这些运输呢，它是非常易碎的。李霄作为吐鲁番文物局的局长，在交河做过长期的考古和研究。他认为，那时的人们一定找到了对瓷器更为安全的运输方式。人们最后发现，就是我这个整船的物资呢，我通过轮船呢走海运呢，能够更快捷，更完好无损，而且能够用很大的量一次就运过去。走这个陆地呢就很困难。海上丝绸之路的兴起之后，陆地丝绸之路也随之衰落下去。
让胶合成失去了交通枢纽的作用。从此，吐鲁番地区的文明也一蹶不振。因此，有人提出，陆上丝绸之路的衰落使胶合成失去了交通枢纽的作用，人们纷纷迁徙，使胶合成最终毁灭。它已经不是就是唯一的一个过去和东西方交往的这个通道了，在另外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丝绸之路这些走线也都道路开发的也多了，所以就是这个地方不是说人家必须要去的了。但李霄在胶合成中考察时发现，胶合成的房屋毁坏极其严重，几乎没有完整的遗存，而且有很多地方有人为破坏的痕迹。种种迹象表明，这座城市几乎是被突然废弃的，说明一定有一个突发事件导致了这样的结果。这个事件对于胶合成的居民来说，必定是一场灭顶之灾。荒凉的废墟，曾经是千年繁华的都市。单调的画面，隐藏着色彩绚丽的过往。拨开历史迷雾，寻找王城失落的真相。请继续收看《失落的王城》。在胶合城内这些遭到严重破坏的房屋遗迹中，尚存有一些多层建筑。李霄发现，有些建筑的上层和下层建于不同的时期，但奇怪的是，处于胶河遗址表层的建筑，建造时间应该是距今2500年前，而越往下，建筑的时代却离现代越近。这就是说，胶河不是向上生长，而是往地下钻。胶河的老城盘踞在新城的头顶上，这种现象违背了人类城市建设的正常方式。古代文明一般都是呈正向，层层累积叠压，老城死了，新城就在老城的遗骸上生长。而胶河为什么正好相反呢？当李霄考察完整个胶合城后，惊讶地发现，胶合城的大部分建筑不是用一砖一瓦垒起来的，胶河是先民们在土台上集体雕刻出来的一件规模宏伟的作品。胶河现在最深的地方，它挖地方有6、7米，在这个22万平方米的这么一个区域里，你要挖上平均挖1米，就是多大的一个投放量。所以这个古代这个人做的也是工作量非常大。胶合城的居民为何不采用简便的夯土建筑法，而采用工程量巨大的剪地留墙法，在台地上陶挖房屋呢？难道是胶合城的居民没有掌握夯土建筑的方法吗？在距离胶合城仅40千米的地方，也有一个古城遗址，这里就是著名的高昌故城。这座城市与胶河不同，它的城墙和房屋完全是用砖垒砌而成的。这说明，在吐鲁番的先民很早以前就掌握了这种建筑方式。那么胶河人为何还要陶挖房屋呢？孙满利等人将胶河的泥土样本带回实验室，试图从这里入手找到答案。在一系列的试验后，他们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它这个土质就是有一定的这个交接，所以强度非常高。它这个新鲜的这个土块的强度的抗压强度可以达到4.5兆帕这样的概念，比咱们砖扫为能强度可能能差一点。
你要拿镐头挖的话呀，一镐头下去就是这么一小块，一个白点，这个土很硬很硬，而且不怕水。这个水一浇了以后呢，它确实是软的，但是太阳一晒一干了以后呢，它就坚硬如初。坚硬的土质虽然使陶挖难度加大，但房屋却非常坚固。正因为如此，1000多年来，交河城的先民们依照他们自己的文明样式，一寸一寸地不停挖掘，最后在大地上直接雕刻出来一座伟大的城市。这在中国乃至世界建筑史上都是绝无仅有的。交河城的房屋样式各不相同，却有一种建筑形式十分统一，这就是居民区的房屋临街没有任何门和窗。交河城建在今天吐鲁番市市郊10千米处，一块有2条河谷环抱的地台上，平面呈柳叶形。交城的城市布局十分合理，狭长台地上有纵贯全城的中心大街，有围绕全城的环城大道，有密如蛛网又四通八达的幽深小巷。顺南门而入，是宽11米、长340米的中心大街。大街深深嵌入地下6至7米，而临街厚厚的生土层变成了高大的墙，因此它是一座独特的没有城墙的城。李霄突然意识到，交河奇特的建筑形式，不就是一个层层设防的军事堡垒吗？人行墙外，像处在深沟之中，无法窥知城垣内的情况。当人行至街巷狭窄处时，那些墙似乎陡然长高了许多，人就置于墙的夹缝之中，而在墙内则可居高临下，控制内外动向。我在调查的时候呢，我走到一堵墙跟前，我一看这光头墙怎么留了一截木杆在外边，我很好奇啊，我就木杆一拔，木杆拔出来，里边一个像个铁锥子一样的东西，我说这个啥东西，扎到那个土里边，再一拔，是个铁箭头。那就是说，当时巷战的时候，那都在巷道里边互相弓箭射啊，那箭头就扎在泥巴里边，扎在墙壁上。房子倒了有这么多年了，几百年、上千年，它也再没有人动，所以就可以看出当时那个城市的那个战争的惨烈。古代入侵者一旦入城，这些小城堡便各自为战，激烈的巷战就此展开。滚木石箭从高达7米或10米的墙头倾泻下来，令敌人无处躲藏。这座城市建造之时，人们就充分考虑到它的防御功能，利用自然条件将这座城市建成了一个坚固的堡垒。所以这里的房屋向街道的一面不留窗户，完全是出于防御的需要，同时也说明这里的居民心里十分恐惧，这座城市周围可能充满了令人恐怖的危机。那么他们到底在害怕什么？公元1995年，李霄带领考古人员挖掘了交河城西北的一口古井。当陶挖到8米处时，刨出2具女性骷髅。从牙齿判断，她们约30多岁。这2位女子胳膊被砍断，头部和脚部都受过重伤。她们是什么人？为何如此惨死？又为何会被埋葬在井里呢？一连串的谜随着尸骸浮现在人们眼前。交河城里边的古井呢，基本上是我发掘的。这个古井里边呢，有大量的这个尸体，当时
就是战争过后，一方面是战争的时候，很多人可能就死到井里了，啊，跳井啊或者什么的；再一个就是战争完了之后，人们打扫战场或者啥的，把一些这个砍死的或者残缺不全的这个人呢，就撂到井里去了。所以我们挖掘那个井的时候，很多就是那个人只有半个人呢，骨架这就不全了，那半个到哪去就不知道了。李霄从交河城的建筑布局和一些尸骸可以看出，这里可能曾经发生过惨烈的战争和杀戮。这2名女子是否死于一场惨烈的战争？这场战争是否是导致交河城毁灭的直接原因呢？得到这一消息的孙满利查阅了大量的史料，试图从中找出交河城毁于战火的蛛丝马迹。史料中有一些零散的记载，交河城的始建年代不晚于公元前的战国时期。战国后期已经出现的西域36个小国之一的姑施人，其王城可能就设在交河。汉武帝元丰3年，姑施为汉将赵破奴所破，将其分为居师前国和居师后国及山北6国。《汉书·西域传》中有这样的文字：居师前国，王至交河城，河水分流绕下，故号交河。由于交河城在丝绸之路上的重要地理位置，它成了各方势力争夺的焦点。匈奴围困居师国达8年之久，居师王弃城而走。随后，汉朝和匈奴又在这里展开了争夺战。自从汉朝军队在这屯田之后呢，情况就改变了，因为汉朝军队可以说就待在这儿不走了。不走之后呢，等你这个匈奴人秋天再来的时候呢，你再打他就不容易了，就对匈奴呢就产生了很大的压迫。所以后来呢，也就有历史上所谓的五征车师。五征车师不是跟车师打，而是跟来到车师这的匈奴人打。所以最后的结果呢，匈奴人呢就退到了天山以北，这一块呢就成了汉朝的一个根据地了。之后，交河又并入高昌国。唐太宗于贞观14年派军队吞并高昌国。交河城一度变成了大唐帝国的交河县，并由此走向兴盛。它这个在唐代时确实有一段时间它是比较辉煌。我们曾经这个唐代的这个西域都护府，这个驻地就在它这个交河，曾经在它住了一段。现在它那个还有个比较有名这个建筑那个官署。盛唐诗人李欣曾形象地描述过这里的戎马生涯，写下了“白日登山望烽火，黄昏饮马伴交河”的诗句。看来，从汉代到宋代，交河历史上曾发生过多次战争。坚固的交河城也无法阻止猛烈的战火攻击。但根据史料上的记载，这些战争并没有使交河城毁灭，人们不过是在争夺交河城的控制权。但之后的一场战争中，交河城可能面临灭顶之灾。公元14世纪，强大的蒙古汗国在欧亚大陆攻城略地，势不可挡。公元1389年，东察哈台汗国的黑帝尔活者继位大汗不久，为了扩充自己的势力，从伊犁地区出发，对吐鲁番地区发动战争，并且攻占吐鲁番、高昌2城。当时近邻的交河城不可能幸免，很多人认为交河城就是在这时覆灭的。所以面对这个疯狂推行圣战的这个蒙古骑兵的这个进攻呢，他是没有什么抵抗力的，所以就很快的就消亡了。这场战争对于交河来说一定是毁灭性的打击。
但交河城真的会就此被彻底废弃吗？就是现在我们普遍的一个看法，就是它是这个，就是元末明初的时候，这边的那个宗教战争后，这个地方毁于这个战火。那么在这之前，它曾经也有好多次的，这个国家破了，这个居民被人迁走了，这样，它也都顽强的这个生存下来，那为啥到了这个后代后，到了这个元末明初后，它为啥就一蹶不振了？我国历史上也有许多城市备受战火蹂躏，经历了多少风雨，它仍然焕发着勃勃生机。即便交河原住民被屠杀或迁徙，只要人们生产生活的条件仍然存在，就还会有人来此居住，繁衍生息。孙满利觉得，交河城被彻底废弃一定另有原因。但这一观点需要有力的证据来证明。公元1996年，又一次大型的考古工作在交河展开，人们期待发掘出更多关于这里先民的线索。交河城毁灭的真相，有可能随着这些文物和证据的出土而真相大白。考古工作展开不久，在位于交河城中心的官署区附近，考古人员发现了一座婴幼儿墓葬坑，但随后的挖掘让考古人员大为震惊。在这个婴儿墓葬的旁边，还有一座墓葬，墓主人也是一个婴儿。紧邻这座墓地仍然是一座墓地，经过挖掘发现，墓主人同样是婴儿。考古人员意识到，这里不是偶然形成的几座婴儿的墓地，可能是一个他们闻所未闻的婴儿古墓群。他们经过仔细辨认，发现这里至少有200多个墓穴。是真相。